这样的事情产生了，他内心就产生退道的信念。那到了有一次某一次天人合一班的时候，就济公老师来了灵坛，然后他就跟那这个道场的办事的人员讲说，来，我们去请那个坤道堂主来这个班乘。那些办事人员就想说，怎么可能会来，他都已经这么久没来了，他因为这样发生这样的事情，怎么可能会还想来。我们都有跟济公老师做这样的汇报，那济公老师说没关系，不管怎样就是一定要请他来，就算假设他来他也一定要请他来。那这些人他就没办法，他就去他家，然后去邀请的动作。那这个坤道呢，他那天说，好啊，我也有问题想问老师啊，我这么认真在修行，这么认真在办道，为什么我还要遇到这样的事情。那他就来到那个现场，就是来到那个道场里面，这个班城里面，他就问他看到老师，他也没有就做叩首跪拜的动作，因为他内心就觉得老师供的东西 gay， 然后就是很不屑的态度来去面对老师这样。那老师就说了一句话说，你是不是对这件事情很生气呢？你先心平气和听我讲，我问你几个问题。啊，这个坤道堂的话就想说，好，就问问题而已嘛，那就问吧。那老师就说，你阿公去世的时候，你的阿嬷几岁？你的外婆几岁？然后他就想要奇怪怎么问这个问题，那他就想，哦，30岁。30岁，他阿公就过，他奶奶在30岁的时候，他阿公就过世了。那他就他的老师继续问：那你的妈妈，你妈妈在几岁的时候他先生过世？然后想一想，他又突然警觉到，一样也是三十岁。他就想奇怪，怎么可能那么巧合这样？然后他就问说，那个金老师就接着问说：那你先生出车祸的时候你几岁？然后那个。那个坤道堂主他就当下就警觉到，也是30岁，他先生出车祸的时候他也是30岁，然后济公老师就跟他讲了，你们曾经啊，在累世以前，你们三个人曾经去害了一个人的一条命，那这个男生害了这个男生一条命啊，然后他的老婆就是也是30岁，守寡。那他们因为这老婆经济来源都是这个先生嘛，那他当然就因为这样就生病过世了啊。这两个夫妇他们的怨念非常的大，他们想要让你们尝尝看30岁守寡的感受，所以他们在你阿嬷30岁的时候就把他们先生带走，然后在你妈妈30岁就把他先生带走，到了现在你30岁了，他们也想把你们的先生带走，可是老师他苦口婆心的规劝他们很久，讲了很久很久，他们才愿意让你去做行功疗愈，来去将功补过这样。那这个老师就接着讲说，那你回去想一下，你还愿不愿意在道场学习？那这个坤道堂主当然马上跪下，然后痛哭流涕的讲说，我要继续修行。所以其实很多时候我们发生了一些考验啊，甚至是我们所谓认为的考验，然后甚至是一些逆境来的时候，其实这些过程中上天都会拨转一些因缘，而拨转一些好的善知识啊，一些经典啊，甚至是一些零零总总的机会给我们去做所谓将功补过的机会。可是如果我们没有把握住坚持住，我们可能就会很容易产生出退道的信念。那这个也是阿修罗王考题的目的，他要让我们透过这些考题，我们可能失去我们所得到的东西，可能是失去了我们最挚爱的人，甚至是零零总总的一些事情来考验了我们的心念，甚至是我们的磨难。